再来看到选战方面消息，大高雄市长选战开跑，国民党部分黄昭顺阵营呢有立委邱毅加入了辅选阵营，不过邱毅一开口就公开炮轰对手陈菊阵营是贪腐集团。对此，陈菊竞选办公室表示，为了遏止的选风，决定要提告，而双方你来我往，烟消味十足。院长王金平帮国民党大高雄市长评论人黄昭顺冲气势，将辅选列车开进高雄县阿莲乡。只是这部列车上不止满载当地要角，还再来一座战斗力十足的大炮。我前礼拜六讲单局的镇压叫做贪污集团，好，单局紧张到要死的，搁要我告啦。帮黄昭顺站台，立委邱毅朝对方阵营猛开炮，连三问，丢出陈菊阵营贪污收这颗球。对此，也在高雄县跑行程兼顾票的高雄市长陈菊本人没回应，倒是派出竞选办公室副主任，打算走法律途径强棒回击。对于邱毅长期以来这种信用破产啊，相信大高雄人民已经有很清楚的认知。那对于他这次不实的指控，我们已经委托律师提出告诉。我知道他们是假的，是告假的，他们这个告自己只会变成诬告嘛，诬告罪是非常严重的哦。你陈菊如果真的诬告了，你就等着进高雄第二监狱吧。大高雄市长选战开跑，不用到白热化阶段，已经烟消味十足。我是王竹新耀德，高雄县报道。